一条进口的游艇，双击沃尔沃 RPS 600，螺旋桨啊，卷成麻花了，看到没有？再看看另外一台机器啊，另外一台机器直接脱落。RPS 的优点就是在受到外力的情况下，为了保护船体，尾机优先脱落。全新的 RPS 尾机啊，全新的螺旋桨安装完毕。这边也是全新的啊。